终于发明出来了，这就是小巧方便的玉米脱粒机。用它脱粒玉米又快又省力，只需要用手摇就可以快速脱粒，不管是干玉米还是鲜玉米都可以脱粒，而且脱粒效果非常干净，以后再也不用一颗一颗的用手去掰玉米了，真的是太方便了。家里种玉米的一定要备一个这样的玉米脱粒机，有了这个手摇玉米脱粒机可太方便了，再也不用一颗一颗的剥玉米了，把玉米放进去，轻轻一转就能快速脱粒，而且它小巧轻便。家里备上一个，省时又省力，有需要的家人们左下角小黄车赶紧下单了。啥品种都管，老玉米照样包得溜。甭管是新收的嫩棒子，还是晒得梆硬的老玉米，这刚使都啃得动，劲儿使得匀，粒包得干净，不浪费粮食。一个工具，地里啥样的玉米棒子都能对付，实用。咱们农民老铁搓玉米的时候非常累手，所以我做了这个搓玉米的工具，给老铁们测试一下效果。首先给它夹到凳子上，然后开始摇。非常的好用。自从有了这个手摇玉米脱粒机，家里的玉米再也不操心了。安装简单，插到凳子上，把螺丝拧紧就可以，玉米插进去摇动即可，省时省力，再也不担心爸妈剥玉米手痛了。这是个聪明的农村二大爷发明的手摇剥玉米神器，直接把它固定在板凳上，这样就可以轻松手摇脱玉米粒。不管是大人还是小孩，只要会摇就可以使用，一天的活儿半天就能搞定。咱们农民老铁搓玉米的时候非常累手，所以我做了这个搓玉米的工具，给老铁们测试一下效果。首先给它夹到凳子上，然后开始摇。非常的好用。终于找到了这款手摇剥玉米神器，直接把它固定在板凳上，然后把玉米放进去，这样手摇来回转动就可以轻松脱粒。不管大人还是小孩，使用起来非常的轻松，而且价格还不贵。终于发明出来了，这就是小巧方便的玉米脱粒机。用它脱粒玉米又快又省力，只需要用手摇就可以快速脱粒，不管是干玉米还是鲜玉米都可以脱粒，而且脱粒效果非常干净，以后再也不用一颗一颗的用手去掰玉米了，真的是太方便了。家里种玉米的一定要备一个这样的玉米脱粒机。又到了收玉米的季节了，有了这个手摇玉米脱粒机可太方便了，再也不用一颗一颗的剥玉米了，把玉米放进去，轻轻一转就能快速脱粒，而且它小巧轻便。家里备上一个，省时又省力，有需要的家人们左下角小黄车赶紧下单了。我看是谁还傻傻的用手剥玉米，不嫌磨得手疼啊！这是个新款的手摇玉米脱粒机，一插一转，一根玉米就全脱干净了，超级丝滑不卡顿，还一粒玉米都不碎，比老式脱粒机剥得更快更省力不说，关键这价格也不贵。这马上就要秋收玉米了，需要的老铁快从小黄车带一个回家吧。咱们农民老铁搓玉米的时候非常累手，所以我做了这个搓玉米的工具，给老铁们测试一下效果。首先给它夹到凳子上，然后开始摇。非常的好用。手摇玉米脱粒器，这东西该说不说真方便啊，大哥。我们说干活你还得配全套的，你说你用手慢慢掰那包裹是不是？一会儿手都掰得杠红。大哥你买这个玉米大哥脱粒机，看到没有？回家那玉米棒子直接往里边一塞，这下边大哥它都是可以固定的，固定到桌子上面，或者你是固定在那小案板，反正那小台面上，是不是？夹紧之后你稳着劲你随便干就完事了啊！里边都是带精密滚珠，全身都是金属的，3秒一个玉米棒子，嘎嘎快。手柄全部做实木小手柄，看到没有？拿着用着方便轻巧，不倒手不离手啊！